树林基安宫是树林地区重要信仰中心，奉祀医神保生大帝，建庙超过200年以上，为祝贺保生大帝圣诞，举办保生大帝文化祭系列活动开跑，包括小朋友写生比赛、义诊养生、绕境祈安等活动，欢迎地方信众踊跃参与。我们今天是保生大帝圣诞纪念日的前夕，我们每一年都会举行，在他的寿宴之前，在寿诞之前，我们都会做了一个文化祭，来让我们的小朋友还有我们的社团人员都来这里表演啊。因为去年的疫情关系，我们的停办了一年，所以说我们今年也准备了更多更多不一样的。今天我们有专程从香港聘来的义剪，是我们的美发之父，他的带了他的九个的团队，要在我们的4月24号要来做我们的义剪。还有我们中药通业工会也有好20几位的推拿师要来我们这里做一个推拿的义剪，还有煮了差不多200斤的药膳排骨，要供给我们信众大家来养生之用。基安宫今年也会举办自行车绕境保平安活动，同时还有弃子弃孙回娘家活动。每年回来的弃子弃孙，庙方都会准备一份纪念礼物，加上学生社团还有地方艺文社团所提供的表演节目，要让保生大帝圣诞热闹非常。记者林立如吴志恒树林报道。